说实话，我一开始玩 MC 的时候不为别的，就是因为它是个硬核生存啊。但是哈，谁能想到它竟然这么硬核？众所周知哈，面包是要用小麦来合成的，而小麦呢又需要种子才能种出来，所以呢我们只需要打草获得种子，留下小麦种子，等待小麦成熟。小麦，再用小麦合成面包，就可以很容易的得到又香又软的大面包了。嗯，非常的科学。当然啦，还可以用来合成法棍，又能吃又能当武器。但是你知道吗？有一种方式可以更简单，还更有科学依据的合成面包。点点关注，点点赞，我们马上开始教学。首先呢，我们制作一个拆解。